主要有几个比较重要的部分，大家重点回顾一下。第一个就是我们写了一个猜拳游戏小游戏如果要做设计一个猜拳游戏，那当然，你可以思考一下那个逻辑，不见得要跟我上面的答案一模一样你可以用自己的方式去诠释，因为我想到的方法很简单，就是一二三四，剪刀石头布。那剪刀石头布它是等于是三个字串，如果你用字串去比对，可不可以？也可以。可是问题，如果你用字串比对的话，相对比较麻烦哦，因为你比如说你又要把，因为你要产生将来 random 的话，random 它只能够产生它的数字，比如说你要一二三这样的一个乱数，你不可能产生剪刀石头布这样的乱数的一个字串，所以为了要便利所以我们干脆怎么样，就是用那个什么一二三，1, 2, 3, 但是我将来要取得一二三的那一个文字的话，那势必我就需要放在串列，就是放在一个 list 里面。那将来的话，就是 list 里面抓第一个就是剪刀，抓第二个就是石头，第三个就是布然后将来的话，将来我乱数，并且让使用者输入一二三，然后两边去 match 一下，看看那再来就逻辑判断。逻辑的话，大概就三种，一个是平手，一个是赢，一个是输，有没有？所以你就把这逻辑写出来之后的话。那基本上这个程式都写好了，OK。那我是建议各位可以慢慢可以培养，就是说如果你可以想得到的，然后你可以用自己习惯的方法写那如果说有一些盲点写不出来，没关系，你再参考一下，OK。那这样你要培养这样能力的话，以后要写其他程式才有办法，因为将来大部分你要写的程式客户端都会给你一个逻辑叙述，那你要了解这个逻辑，做系统分析，在系统设计。OK，在这最后再把它写成程式，那这个你就必须要有能力，就是说，把一些逻辑可能是一般非数位的非电脑的逻辑就一般的实体逻辑，把它转换成数位逻辑。那这个动作的话呢，当然我们比较重要就是那个逻辑的判断还有就是说那个串列的使用，OK。所以如果你对那个串列的使用，像 list，如果你不熟的话以后。很多程式你可能会写不出来，或者写的时候会容易有 bug 啦。OK，所以基本上我一直强调那个串列的重要性，因为那个串列如果不会用的话真的很多地方真的程式是写不出来的。那第二个当然我们后面有几题后来后上一次上课就是针对那个证照题，那因为证照考试题的话，因为我们这有规划好，这课程里面有规划到就是那个一个。基本上是规划到基础的那个基础的 Python 就一到五类而已。那当然后面如果说大家有对于，因为它总共有九类啦如果说你到对于那个六到九类也有兴趣的话，OK，那我会把那个就是当然题目云端上也有。那如果你们有兴趣的话，或许可以提供给各位那个参考的答案，我写出来的，然后你们也可以照着去练习啦。因为你要程式写得好啦，我是觉得我的经验是就不断的验证，不断练习嘛。就是说，给你问题，你可以做得出来；给你问题，你能做出来。我觉得慢慢你就会比较能够进入状况。就怕说很多地方你只是流于那个空想，就是说大概只是知道，但是写不出来那就麻烦了。因为以后的话，如果你要到职场上，目前最缺的啦，其实一直都会非常缺，就是要有人去做 coding 的这个工作，就要真的要写程式。那这方面的工作了其实说真的，挑战性还蛮高的，可是问题就是说，真的要有实战经验的人并没有那么多了，而且阵亡率还蛮高的，因为像这种工作真的其实还蛮挑战的，所以如果你要真的能够转换跑道的话，那可能还是需要有一些练习。那这些题目我觉得是还蛮合适的，而且这些题目其实成熟度其实还蛮高的那我们之前有讲到一到三类。所以102的话，基本上就是好像就啊102、104是那个原面积计算，106是就是输入什么，你跑了几分几秒，然后跑了几公里，但是出来的话要是时速几迈几英里，OK 所以这个106，另外还有这个倍数的判断，就是输入多一个起始值一个结束值，它是要双数的加总，这个有点像我们之前讲到那个 for 回圈一加到99的双数啦，其实有点类似。
但是它有一点点不太一样，你要把它整个根据它的题目要求把它算出来哦。那其他还有什么呢？运算数值的这个加减乘除、除除乘除除，然后还有那个 percent 百分比那部分，你就是输入哪一个算数值，然后要能够把结果给做出来。那其他还有等级判断啊等等的，总共我们会有这个30题，不过我们是取双数，所以15题啊。那前面我们再讲个3题哈。那再来的话呢，哈，我们后面有讲了一个有关那个输入成绩的那个记录部分哦。那当然，我们如果说哈需要做一个练习，当然上个礼拜讲到，就是我如果希望呢让使用者怎么样，可以输入一个成绩之后，可以帮我把它记下来哈。那这个地方的话呢，我们有个输入成绩，我们可以让它不断输入啊。这个逻辑呢，第一题的逻辑就是让它一直输入，直到它输入负一就停掉。然后帮我把它里面的几位学生加总起来，并且的话呢，把总分最高跟最低算出来啊，不，那个总分平均跟最高分、最低分算出来。那当然呢，我这边有做一个改写啦，就是原来会把负一加进去，会到串列里面。可是我们为了避免那个串列加进来，我们这边有个逻辑判断，如果它 isGo 是负一的话，那我就怎么样？我就。啊不，我不等于负一才去 append。如果是负一的话呢，那就 break 就离开了。OK 好，那这边的话有几个重点。第一个就是说，串列我们要怎么样？这个先建一个空的串列，所以特别注意空的串列我要先产生一个空的串列。那有点像我其实如果用 Excel 来类比的话，Excel 本身就是一个很多的串列啦。它一打开有没有 A 串列、B 串列、C？它就是已经都给你，你随便输入没有。但是 Python 里面的话，哈，它里面没有像 Excel 这么方便的东西。所以如果你要输入资料之前哦，你就必须要先新增串列哦。那是因为现在这个还相对单纯，因为只有一个栏位就是成绩。但未来呢，资料库不止一个栏位嘛，可能还需要什么学号、姓名，对不对？然后它的什么国文成绩。它的英文成绩、数学卷，那怎么办呢？你相对的你要思考说，那你要必须要产生多个串列去放多个资料哦。OK 哈，所以其实这个就是比较困难的地方哦。你不能说你新增一个变数吧，变数只能放一个资料，那如果你有多个资料怎么办？好，你要去思考这个问题哦。OK 哈，所以呢，串列呢在 Python 的程式设计里面占一个非常重要的角色。OK，那如果说你有多个栏位，比如说你可能还有什么学号、姓名，还有等等的，那你这边你可能要不就是什么，你要产生多个串列，放多个资料，哦，那要不呢，另外还有啦，你可以用那个另外一个资料形态叫 dictionary，就是，叫字典 dictionary，那个字典除了 list 之外，哈，在 Python 里面还有一个 dictionary 的一个，在后面我会提到，它其实就有点像两个栏。那第一栏一定是 key 啦，key 的话通常是放编号，哦，然后第二栏的话就放你后面的资料，包含就是你可能把姓名，多个乘积都放在 value 里面，哦，key 跟 value 两边可以放资料，那将来你就分别把资料截录出来，然后再分别输出，那后面的话可能还要再怎么跟像档案做，比如说你的资料可能在外部，你要读进来，那最后你可能要储存，储存的话放哪里？通常是放资料库，所以后面的话我们还会再讲到有关资料库的部分。OK，你就要思考这些全部哦，所以后面的话会越来相对的哈，越东西会越庞杂啊，而且你要能够懂得刚讲的第一个串列哈，那串列如果要放在串列里面的话，这边会用到 append，所以呢这个 append 的方法也非常重要，有没有 append 也要放进去。那其他的话，你要把它移除的话，有 remove 吧？有没有？那我有个表，你那个表里面都有，有点像哈。其实比较简单的想象的话，你其实我一直举实际例子，就是说这个 list 有点像哈 Excel 里面的 A 栏或 B 栏。那当然在 Excel 里面是已经帮你把这个 list 先建好，你直接贴上去就好了，而且是看得到的哈。但是在 Python 里面是看不到的。所以如果 append 就有点像我把游标放这边，让你输入资料，
OK，好啊，它输入资料在 Excel 里面是，你放数字、放文字都可以啊。List 也是一样，就是它没有区分什么形态哦，不像其他的语言阵列，如果阵列的话是只能同一种形态，这边没有关系啊。那再来的话，我们之前还有举一个例子，就是如果我今天不是用个回圈，手动不断的输入资料的话，那另外的话呢，我可以怎么样？可以用读取资料的方式，所以哦，后面我有延伸，把什么，把串列延伸到读取档案。OK，这个动作很重要。虽然程式没有几行，但是你要熟练。第一个的话呢，我们就是假设哈，我们已经建了一个 ENG 点 TXT 的档案。那这里面的话有点像是哦，人家提供给你，像教务处，也许他用那个什么，现在二 B 嘛，你又填啊，那成绩已经出来了，他提供给你个档。也许叫 TST 好了，啊，里面有一堆你们这一班的成绩，OK，啊，里面的话呢，它有个规则，大部分都是中间加逗点，或者中间加某一个符号啦，逗点的这个比机会是比较大的哈，一般中间加逗点，然后呢，哎，这个档，那我们如果要做个变化，这是上个礼拜最后讲到，如果要把什么，把这个档案的资料读到串列里面，这个所谓读到串列之后。我们就是这个地方哦，就是不要逐一输入了，所以这边这个程式就不用了。OK，有点像哦，这个我不是要用逐一输入的，那我要怎么样可以把这边的成绩帮我放到这边里面来？那我们当然不是用 append 哦，我们是什么？我们是去开那个档，开完那个档之后，那开档之后呢，它第一个它会把这个档开到。某这个一个档案物件里面哈，那可是问题第二个就是说，因为它开档之后我要读取这个档案里面的这一行，所以我用了一个那个 F 物件哈，就档案物件里面它有个方法叫 read line，哎，我要把那一行就这一行读到哪里呢？所以前面有一个接的嘛，就是一个什么 S 嘛，OK，那个 S 的话呢，它就把这个资料给接住了，那不过接过来的话 read line。回来的东西会是一个字串，对吧？前后双引号，哎，里面就放这些资料。所以呢，第三个步骤你要学会怎么样把它切开来，有没有？切开来有点像那个 Excel 里面的资料剖析吧，应该各位都有用过，知道剖开来嘛？那剖开来之后呢，把它分开，中间分隔符号呢就是逗点，对不对？啊，逗点就是丢回来。那剖开来之后回来，你要一个地方给它放，就放串列里面。所以哈。还记得吧？我们上个礼拜写的哈，第一个哈，我有改编嘛，这个不用，就是把我们这个的上方，因为我需要有一个串列放，啊，这个地方的话，我就在第一行写什么 F，F 等于什么呢？Open，特别重要，这个可能要熟悉，因为没几行。那你告诉他说啊，我的档案在哪里？在 ENG 点 TST 这个地方。哦啊，前面不用那个哪一个磁碟机啦，因为在同一个目录不用哦。逗点后面跟他讲说，哦，我要是 R 模式，read 就是我要读它。OK，啊，当然呢，后面逗点也许需要就是编码方式啦。不过因为哦，这个刚我们建的是从 Eclipse 建的啦，所以基本上不用再先给它，因为我记得好像它里面就是它预设的就是 ANSI，就是那个 Windows 的模那个 MS-950 的那个编码方式，所以这个后面不用哦，不用特别去给它编码方式，大概就两个东西。那后面如果有其他编码方式，我们可能就要给，当然我后面会讲哈。那这个时候的话呢，它就开把这个后面的这个档开起来，那并且帮你丢到前面这个 F，这个 F 我们可以把它当成是一个 F 物件。其实就是一个档案物件，那因为我们有一个透过 open 的方法了，所以 open 之后的话，它前面 return 回来会给你一个物件，这个物件的话，我称它叫档案物件，档案物件的这个实体就是一个 F 了，好，所以这个 F 就是一个物件，我把它当档案物件，OK，啊，不过因为物件这种东西很抽象，我没办法把它打开给各位看，你就把它当成一个物件，里面呢，它有个方法叫做。哎，先放一个 S 等于什么？F 这个物件，它具备有一个叫 read line 的一个方法，所以我这边的话有个 read line，好，然后小括弧就是把这边的这一行哈，把它开起来，读到哪里呢？
读到 S 里面，那这个时候就有个字串。再来的话呢，我下面这一行哦，我就用什么 S，S 是一个字串。那字串里面有一个方法，就是切割，所以你们可以去官方的那个上面找一下字串那个单元。字串里面它有很多的方法，其中有个方法叫 split。split 的话呢，可能这个要把它记一下 split 这个，然后刮胡之后有点像资料剖析，跟他讲说，哎，请你帮我把那个字串里面哈，这个字串里面呢有什么呢？如果有逗点的部分，帮我剖开来，并且帮我丢到这个 scope 里面去。OK，这样的话基本上就完整了，三行而已。OK，啊，其实这三行真的蛮好用，而且蛮重要的。未来很多地方哈都会类似用同样的方法，好，所以以后如果说考你那个开档，因为我觉得在 Python 里面开档真的太简单了，而且其实它的叙述还蛮直觉的，open 嘛，而且它的那个方法的名称都还蛮，不是什么特别的单字，有没有 read like，OK，以后有很多行的 read like 加 s read like，OK，那如果你要全部读的话，就是 read，那少一个 d，OK read，那另外还有一个方法叫 read 全部读了，OK，后面是有三个方法，后面会跟各位说一下，那这样的话呢，资料就读进来，一样可以把结果给显示出来，这三行请各位务必要把它记熟哦，然后其他 inscope 这个应该就不用了，那我们 total 我看底下应该这样子就应该 OK 了哈。不过会有一个问题，就是说这个地方我们就不能用 sum，因为它进来的东西哈，它这个地方里面是放字串，那 sum 里面一定是要放这个数字哈，才有办法完成。所以做完之后了哈，类似长这个样子哈，我们就把它全部执行。所以执行过之后的话，把档案的结果读出来。然后里面有9个学生哈，我是放9个资料，然后总分加起来平均一下，最高最低这样子就完成了。OK 哈，所以有2阶段。那这上个礼拜最重要的一个部分，串列跟档案的开启。OK，那请各位务必要熟悉。那后面我们还会再把它做一些其他的变化哦，也就还再加一些难度会又会更高，所以这个有点像哦，慢慢加上去的。慢慢加上去，不会一下子加到最难。OK，那请各位试一下哈，来画面再还给各位一下哦。这些的话都是基础哦。如果你这基础打好哦，跟各位讲，以后你要去处理其他东西，应该就会比较没有问题。OK，不然你基础没打好，突然丢一堆东西给你哦，那我看你的状况会相对的会比较多一些。那后续有同学会说，如果我将来要做其他的啊，像什么？更像很夯的，像 AI 嘛，哈，像那个深度学习、机器学啊，其实都是从这边基础往上的。因为无论是深度学习哈，或者是这个机器学习，或者是人工智慧，它背后一定会有 list。因为为什么？因为你一定要产生 data，一定有一些 data。那问题那些 data 你要放哪里？如果是暂时性的资料，比如说你突然跑出去，那你就是放 list 里面啊。如果是永久性的，你就放 database，就放资料库里面。OK 啊，一定都会有这些东西，不论你将来是做什么处理，这些都是最基本的啊。所以我们前面讲的，从变数开始到逻辑啊，再到回圈，再到串列，OK，然后串列再来就档案的部分。啊，这些都是一步一步的哦，所以你如果将来希望能够写程式，能够写得很愉快了哈，那这些都是有必要熟悉哦。那当然刚开始也许没有那么熟哦，就是你要想办法让这些东西能够很快的哈，可以把它很有点像很自然、很天然的浑然天成，你可以不需要去背它，像这些东西哈也不需要特别背，你多打几遍之后。慢慢你就很自然的可以把它打出来，而且基本上，没有 bug 是最好哦。试一下哈，那待会的话呢，我们就要再延伸。如果我今天要把这些东西哈，再做后续的处理的话，该怎么做？那另外当然有一题啊，就 MES CAI 这个也是一样。如果 MES CAI 哈，前面这个串列呢已经有写好了，你也可以另外一个方法，就是你可以把这个串列的东西先放某个档案。再把它读进来，可不可以？也可以啊。
OK，像我们 MICE CI 里面这个串列是已经预先写在这里了，但未来也许你这个资料是在外部，你希望当你执行程式的时候才读进来，诶，那其实这个也可以放外部吧？啊，怎么放外部？很简单嘛，你就把这个先剪到一个 TST 档，然后呢，诶，就是当它开启的时候，你就再把它读进来，也是类似的方法哈，也许你可以想想看哈，像那个 MICE CI 这个练习题，是不是也可以把它改成用档案的方式哈，试着做做看哈。OK。